早上要去超市买点东西和这两个小家伙，然后下爸开车去山里面跑步去了。他今天早上要跑4个小时，所以说我只好带着这两个小朋友，也没有车子，走过去，走到超市，快到了。在地上找到这种树枝，像是 octopus， 像是章鱼脚。哦、oh, ，you okay？ 好啊。如果有两个。okay, gentle to me. Be gentle to mommy. 爸爸，爸爸，不，不，那是我。Yes, yes, yes. Two.No, don't catch me! Look at me! okay, you win. 挺疼的，挺疼的，轻点，温柔点，温柔点，对妈妈。温柔点。厉害吧？是刚刚和阿萨还有 Louis 走回来的路上，阿萨才给我的。阿萨。What do you think? Good. 这是阿萨画的。长胡子的小人，他自己。那这昨天你和奶奶在一起画的什么呀？1到2吧。哇哦！噔噔噔，嗨，我们到家啦！然后刚刚去买了这个 desiccated coconut， 就是那种椰子碎的那种。好像这个有点暗，我把它调的亮一点点。嗯 ，OK， 现在好多了。我这个人就很喜欢去吃别人做的东西，然后发现哎，什么东西非常好吃的时候呢，我就想要说，哦，我要问他要这个配方秘诀，要用到12个新鲜的枣子 ，almond flour， 给大家看一看。Yes. A B H 就 Arthur and Bonnie， 他们家有两个小孩叫这两个名字，所以就用这个命名。是塞爸和阿塞有一次去市场上买到的。Hello, Louis. 这个是我们需要的食材。Yeah, I can. 从来没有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家，好高啊！ Louis， 你也上来了吗？就是我一个高个子，会不会恐高啊？每天看着这些东西，就你看我的 pantry， 从这个角度来看是这样的。我也看不到，是不是？耶，就感觉上面的空气要更稀薄一些。妈妈，你摔跤了吧？我要摔跤了吗？哦，好，那我下来。嗨，阿芬。嗨。哦 ，Louis 已经开始帮忙了，我们开始要做了，对不对？要用量具，这个东西呢叫量具 ，measure。A cup. One third cup. If we got 3 of these, it's 1 of that. Yeah. One tablespoon.OK， 让我们来放第一个东西 ，fresh egg。我可以打开。你可以打开吗？这是第一个，是壳的地方，不是壳，是壳。对，壳。OK， 你帮我放第二个吧。这是壳第二个，你记得了吗？现在只需要10个了。澳洲这边买不到国内那种大枣，来，给你，啊、给你。I'm gonna make a playhouse, and I'm gonna say welcome. Okay. 我手机没。我还要有一只蜜蜂，你好搞笑啊！OK， 下一个要放的东西。Which one is peanut butter? Maybe me. You wanna put it in? A cola. Michelle.
you are so lucky. There's six colors in the rainbow, and there's six letters in our name. Good. So we're lucky. 好，可以了吗？打开卡。Coca。Coca。刚刚买的 Coca 的那个花。还站着。Now I think of no time to help me. Oh, good. Okay.也是要三分之一勺。我放进来。我是大人。Can you do this? Pour in 咖啡。G. 哇，快！你要坐上来吗？还是不要？我坐上来。手上对不对？然后捏一个小球。我也要准备一个 oven。No, 不需要，就直接放冰箱就好了。下次打的时候尽量用 food processor 去打，这样的话就不会，就比较好打一点。我感觉我的 blender 的功率其实有的，但是总是会把食物推到上面去，然后食物就做不到了。下面要做一个有颜色的球，就是白色球，我用一点点椰子粉。我洗手了。你要洗手啊？脏了。再下一程序，下雪啦。这样的话我健身跑完步就可以有吃的了，超开心，而且是自己做的，就知道这里面有什么，没有那种 added sugar， 就是真的纯糖的那种糖，对不对？很多每天吃。 OK， 别忘了把它放到冰箱里去冰一下。我只是想要一个 surprise 给你。我们不是有非常多的椰子碎片没有用完吗？所以我就会把它们放到一个 container 里面，可以放在那种隔夜燕麦里面，或者直接煮燕麦粥的时候就放进去。最近看 Tina 做椰子鸡，让我好馋，好想吃。你想不想吃椰子鸡啊，萨？还有吗？那我们有机会去做一下，好不好？阿萨说他准备了一些惊喜，来看一下是什么惊喜。Surprise! Oh, is it coming? Yeah. 所以我们可以进来吗？Oh, what's that? It has an apple. Oh, hi. What's next? Yeah. Welcome to Arthur's Village. I love you to be here. And the heart. Yeah. Cute. Yeah, here. 这是什么？ The surf portrait. I love you. Yeah. Thanks. Is that it? And there is an ice cream castle. Thanks. This is ice cream shop. Ice cream shop? Yeah.刘姨的小脸需要洗一下。厨房已经整理干净了，然后刘姨呢就在刚刚我整理厨房的时候把她的床给尿湿了，所以现在洗衣机很忙。哇，今天天真的超级棒的，哎，我们到海边来转一转，超美的。Yeah, of course. Go on to the rock. So right now, why don't you just turn around? Turn around. You need the part so you don't need to hold on to it. You can give it to me. Oh, did you get it? Look at those chairs. Oh, nice. Thank you.Close. 你在做什么？在爱情。好吃吗？好吃。什么味道？是草莓的。草莓味的虾子。不要吃了好吗？等你送。今天是周日，下巴正在做早饭，然后我们就要去栗子农场呢。这边有飞机，哇、哦！
tower here. That's where the man or the woman, they say, okay, you're good to fly. This is where the boss is. And in that tower, a man sits there and controls the plane. They control the traffic, yeah. We can do that. 你们有人喜欢吃栗子吗？ 我说的是Fit吗？不是，是Chestnut。哦，我不知道Chestnut是什么。没关系，你们等会儿就可以知道了。太冷了，太冷了，太冷了。我们这次来这边专门带了小朋友的手套。 天哪，要知道这种园艺手套可太贵了。这个是妈妈的，这是妈妈的口红。Are you excited? Yeah. 你要摘我的手吗？啊。嗯。哪个小姨？Yeah。可以有100个栗子。Yes。可以拿100个吧。 农场主的人挺好的，正在跟我们讲解去怎么去采栗子呀，以及他们这边有什么样的规则。小朋友已经开始玩起来了。Did you find some? Yes. Two more. Give it to Daddy. Daddy, I found more. 天哪，这个好刺人，看起来就。 1, 2, 3 triplets. Good job, Dad. 是家里面的哦。 Now it won't be fun to roll. Alright, bucket boy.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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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m gonna hit in there. Yeah, good. Louis, see? I got that out for you. Put the bucket underneath. Oh, you missed it. Oh, another. One more. Oh. 阿瑟总是给我找到一些，然后让我来踩，是吗？你是让我踩吗 ？Last one, good, good teamwork. 天哪，这棵树上就满满当当的，觉得这种树真的是好有成就感呀。我放在手腕。Mom, you try and do this. Okay, thanks. 所以说，我就学会了用脚安全的把它们三个pop出来。独自探索。哇，刚刚那个就嘣掉下来，这个掉下来还挺痛的。Arthur got a really good one. 他真的很会找那种很饱满、很大颗，你看就是很圆润的那种，他一眼就能看出来。超厉害，这小子就是他。 闷声发大财，Louis 真的很棒，尤其是最上面这一颗。我们是来玩的，不要再做数学啦。还有什么东西啊？even加even呢？even。嗯，拜拜。even plus even plus even even，like 4 plus 4 plus 4 12 even。 Look this there! Wow, let's go and take a look. Look at the Utah. That's locked up. There's a big bush. Okay, let's go. We got someone want to see tractor. Someone want to see big bush. This. Mom. You know I found a huge one of those. Yeah, I did. You know where is it? I don't know where is it. You lean得动吗？拎得动。太重了吧？要一起吗？他们两个在干嘛？哎。
天哪，路易把所有的全都倒出来了。阿塞，我们要不要去帮忙？哦，再见啊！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 ？Open your eyes, Edgar. Yeah. 路易会自己走，对不对？在这里。好，来这手。My whole body so.Mom, can you just be your friend on my bum? Just one. That's all I can do. Okay. Do I deserve a kiss? Yes. They're roasting chestnut over there. Let's go and take a look. 去看那边，那边在烤栗子，好像。好像这个就是用来烤栗子的东西。Perfect day for it. It is. Was that fun? Yeah. Oh, Marshall, you look pretty strong. 农场附近的餐厅比较少，所以我们提前准备了野餐的食物，然后席地而坐，吃点东西。再吃一个苹果好吗？好。为什么妈妈？苹果好好吃。你是在喂爸爸吗？Not when he's like this. You 不要再爬回去放回去了。这是故意找麻烦。你在找麻烦吗？我给你麻烦。我给你一个。回去的路上会经过贝尔玛小镇买一杯咖啡，因为我真的太需要喝点咖啡了。 OK， 刚刚买了一杯咖啡，要回市区要两个小时，所以买杯咖啡喝。22乘22是多少？4484应该是吗？在跟阿萨做所有的数学，然后他一个我一个，他一个我一个，做到22乘22了。23乘23我要用我的计算器了。刚看了一下板栗，其实能够放在冰箱里的时间不是很长，就2到3天普通的话，如果放在塑封的里面是10天。我们估计是没有塑封的条件，因为我刚刚试着用水去塑封了一下它。这是一个网上传的方法，就是如果能够完全进去，那就把水里面的空气全都排出来，但是太难了，就很不好操作。这个里面就已经有水在里面了，所以说我就干脆洗一下它吧。2 minutes, okay? 剩下的我刚刚也把它切了，现在准备去焯水，这样的话就可以明天用来做板栗烧鸡了。因为它好像放在冰箱里面真的不能放太久，与其看到它们从新鲜变化，不如就直接煮好之后，每次要烧鸡肉的时候或者烧五花肉的时候拿出来一点点就可以了。我可以帮你们弄几个放在盘子里面，好不好？可是放在那个叶里面。我们正好要去朋友家去送那个生栗子，然后还给他看一下烤好的栗子是什么样子。走吧。Are you getting some of them? No, just that. 因为给太多的话呢，
他就没有办法做，因为他这个用刀去切还挺累手的，所以给他这么多正好。不错，亚瑟在人家打球。亚瑟的百宝箱。帮朋友处理完他们家的栗子之后呢，我又回来继续扒刚刚放到锅里的水煮栗子了，结果真的太难扒了，我已经做了一个小时了吧，才扒了这么点，而且是真的好难扒呀，这个皮还有好多还没有扒完。红烧栗子鸡肉很贵的原因，我估计这个是做不了栗子鸡肉的，只能够用来做什么做栗子酱啊之类的东西了。萨巴正在准备我们的晚饭，我们晚饭要做超爱吃的 nacho。 nacho 是墨西哥玉米片，会在玉米片上撒上融化了的或者是切丝的乳酪，然后旁边还会配上一些肉酱、萨尔萨辣酱、煎豆泥、鳄梨酱、酸奶酪啊等各种各样有意思的食物。你为什么要戴墨镜？你们家炒菜会戴墨镜吗？嗯。What happened？ 山下鸡啊！山下鸡好像栗子吧？栗子啊！哦 ，Louis， can you give me a teaspoon？ I know I can't eat this chip just by having a feel what it tastes like because I want to know how it tastes like. What do you think of it?I've got the king. 他的总是拿这个最大的勺子。It's my father's dinner. Is it? Yeah. What do you need to say to daddy? Thank you, daddy. I only like this part. I don't like this part.